我们其实和其他的低年级没什么不同，白天我们是学生，然后晚上我们是上面所说的 gangster。 这是 Sam、 Andy、 Kelvin、 Alan、 Chicky、 Donovan、 Johnny、 Daniel 还有我，我们就好像是死党一样，我们一起逃学，一起抽烟，我们玩自己的路，从来不管别人怎么想。我们玩 E， 我们 smack K， 什么坏事我们都做过，我们就是这样过着这样的糜烂的日子。然后有一天 XTEN 的时候被 CMB 抓到，我所谓的那些 brother 没有一个人来看我，连一张两毛钱的 postcard 都没寄给我。唯一来看我的是我自己的妈妈。我在牢里我想了很多，我发现我在叛逆的不是家人、社会、学校，而是自己。